妈咪等我。林太太都会带着女儿到家楼下15.6英亩的湖景公园参与漫步彩虹跑道，蓄意的生活这次开始。整个社区配有24小时 CCTV 和保安巡逻，从进入大厅到乘搭智能电梯，到住家楼层，再到自家门前的智能门锁，这些都是中央公园给林太太和女儿最贴心的安全保障，让林先生工作之余无后顾之忧。L 型厨房设计，人体工学高度考量，宽大的空间让年纪小小的女儿都能轻松的帮妈妈做起简单的家务事哦。到了傍晚时分，林先生一如往常的下班后即回家陪伴孩子，等待太太料理美味的晚餐。在这不得不和大家分享林先生精明的小投资。林先生透过了专业的销售顾问向碧桂园提供的代租代售服务，成功把之前的1+1户型出租，不仅每月有稳定的租金，还能让太太依旧当个家庭主妇，陪伴孩子成长的每一个过程。一天忙碌的生活过后，林先生哄着女儿入睡，带女儿熟睡后回到主卧休息，为明天忙碌的工作做准备。房源有限，即刻拨电查询哦。